Hello，各位大家好，我是月夜，我们继续玩 Lit。我们上次玩到第3集，他是要我准备，然后去楼下玩嘛，对不对？那我等一下哦。先休息一会儿。你还是要找每个人讲话一下。你整个印象要改变了啊。也是啦，毕竟有时候沟通会引来一些怨恨。但是对于龙来讲，人类的外观之类的不重要吧？因为独特的气味，就算闭着眼睛也能认得出来。嘿，你呢？你要身上有一种像是把甜甜圈加入蛋糕的马卡龙和马卡龙混合在一起，又混了泡芙皮之类的味道哦，真的像是胃会烧起来的味道。甜蜜是个谎言，蛋糕吗？呵呵，不讲话，好吧。没人，好，也没人。他到底是奇怪？我这边看确认过啊，你的记忆被偷走了啊。这里没人。他写了我有点忘记哦，希望这次能接触就好。变成麻烦就说不定不，变成麻烦是不，说不定是我播下的念的。什么吗？什么都不记得，说什么都，因为什么都不记得嘛，什么话都说不了啊。了解。就是他连什么话都不记得了。啊，他要我在楼下的。今天晚上7点在房间内集合。赢的话，我告诉你什么事哦。我输的话，我忘记我要干嘛了。对，输的话我忘记要干嘛了。我没来守护月了，我真是很不中用啊。还好吧，啊那个，啊姐姐别要这样。别这样讲。那我就要干嘛？这个上次好也讲过。你们2个什么话都不会说。这是酒吧吗？没人。过去看一下。对，没人。那只能在这边了。这是透明用透明玻璃做的，进气都好漂亮啊。为了防止说话聊天，刚好可以挤进一个人空间了。要用这做什么呢？也没指明不能用轨迹和老天的规定呢。一定要取得2回合胜再开作战会议，切回房间一趟。我们的他谁啊？我忘记，我一直想不起来他的名字。我们的这位大大，他要使用老千技术，说谎技术，他第一。你披在身上完蛋，好，看到脸吗？看到，清楚我左脸的刀疤吗？疤吗？看得很清楚。龙，看来龙的视力也比人好了。要做什么呢？
次的方法，没拆穿就能赢2次。不过那样的话，不是绝对能赢咯。是啊，所以你带来这张重要的扑克牌吧。你 A 是 A 对吧？对，卢卡斯送我的。本来上面有写我的名字，他说可以擦掉，很好，那样绝对能赢。例如，我说明一下今天晚上要做的事。我只收单面应该好几千啊。好，毯子好热哦，先脱掉吧。对啊，我没有叫你一直披着。差不多，时间差不多了，我们必须比他们先到。好累哦，好想睡，等得好累哦，想睡了。铁好，提着，作战就靠你了。你不是你的话，没办法做到，我会加油的。好，走吧。存档以免被说耍老千，对不对？比他们先到是吗？我爱Shift的，他不会跑，可恶！稍等一下，奇怪，那孩子呢？他去厕所，先开始也没关系。也是呢。不好意思，冷气好像有点开太强了，好冷。有毛毯吗？没事吧？请稍等一下。这样就可以了吗？给你一些麻烦，不好意思，这样就可以了。那么我们开始吧。这么长的距离要怎么玩那种记忆游戏？您先开始。73没中，2K 没中 ，QA， 哎呀，来了一张 K 啊，输了呢。来了呢，你手停下来哟。我马上翻牌，这里 A 方块 A 跟梅花 A， 我赢了。恭喜你！但是不可以耍老千哦，那个毯子底下藏了什么？怎么回事？你刚才碰到 A 的时候，微微的晃了一下，那并不是发冷的战斗。你披在后面的东西盖上了毛毯，让它移动到前面了吧？你微微的晃动，拍的微微晃动的就是暗号吧？拍你的脚，告诉 A 的位置吧。那也不讲。欧小姐你好厉害哦，我很努力学这些暗号，我很擅长看穿那样的老千呢。不过，我刚刚让你的哦。来吧，又从你开始。好的。A5，我想把牌混合，别太粗鲁把牌弄飞哦。是。2张 A， 我赢了。怎样，还要继续吗？这已经没有办法刷了，刚才利用小孩子的老千哟。继续吧，还没分出胜负。那么我先开始，没中，没中。AK， 来了，方块 A， 爱心 A， 我赢了，恭喜！依照约定，我什么都会说，你问吧。耶，我们赢了，靠着2种老千技术就赢了，这不是什么值得骄傲的事，真的。耶，我们赢了，说吧。我刚刚卢卡斯的事，应该是卢卡斯吧？是的，没错哟。我们最近在吵架，卢卡斯明就有还打算和其他女人说话、接触之类的，那样的话变得不再属于我，你不觉得很糟糕吗？因为讲的都不听，只好让他身体明白，我才这样做。虽然卢卡斯和其他女人很多纠纷，就是，不过他跟我讲话的